昔仲尼，师相陀。昔仲尼，师相陀。古圣贤，上勤学。古圣贤，上勤学。赵中令，读鲁论。赵中令，读鲁论。彼既是，学且勤。彼既是，学且勤。披蒲鞭，削竹简。披蒲鞭，削竹简。彼无书，且知勉。彼无书，且知勉。头悬梁，锥刺股。头悬梁，锥刺股。彼不教，自勤苦。彼不教，自勤苦。如囊萤，如映雪。如囊萤，如映雪。家虽贫，学不辍。家虽贫，学不辍。如负薪，如挂角。如负薪，如挂角。身虽劳，有苦卓。身虽劳，有苦卓。苏老泉二十七。苏老泉二十七。始发愤，读书籍。始发愤，读书籍。彼既老，犹悔迟。彼既老，犹悔迟。而小生，宜早思。而小生，宜早思。若梁浩，八十二。若梁浩，八十二。对大庭，魁多士。对大庭，魁多士。彼既成，众称义。彼既成，众称义。而小生，宜立志。而小生，宜立志。盈八岁，能咏诗。盈八岁，能咏诗。毕七岁，能赋棋。毕七岁，能赋棋。彼颖悟，人称奇。彼颖悟，人称奇。而幼学，当孝之。而幼学，当孝之。蔡文姬，能辨琴。蔡文姬，能辨琴。谢道韫，能咏吟。谢道韫，能咏吟。彼女子，且聪明。彼女子，且聪明。而男子，当自警。而男子，当自警。唐刘晏，方七岁。唐刘晏，方七岁。举神童，作正字。举神童，作正字。彼虽幼，身已仕。彼虽幼，身已仕。而幼学，勉而至。而幼学，勉而至。有为者，亦若是。有为者，亦若是。全守夜，积思沉。全守夜，积思沉。苟不学，何为人。苟不学，何为人。蚕吐丝，蜂酿蜜。蚕吐丝，蜂酿蜜。人不学，不如物。人不学，不如物。幼而学，壮而行。幼而学，壮而行。上至君，下则民。上至君，下则民。扬名声，显父母。扬名声，显父母。
光于前，裕于后。光于前，裕于后。人以子，金满盈。人以子，金满盈。我教子，为益金。我教子，为益金。勤有功，戏无益。勤有功，戏无益。戒之哉，以勉励。戒之哉，以勉励。小朋友们，《三字经》里涉及到很多故事，比如孟母三迁、孔融让梨，还提到很多历史人物，比如建功立业的帝王、刻苦学习的读书人。你能讲一讲这些故事和这些历史人物的经历吗？或者让爸爸妈妈讲给你听吧。